同中国最大的海上风电场，到非洲最大的光伏电站，从东非第一条高速公路，到中国走向世界的第一条高铁，从中巴经济走廊首个启动项目，到中国建筑企业在欧盟市场成功履约的第一个项目，从开创重要里程碑的京沪高铁，到世界规模最大的水利工程南水北调，我们携手国内外伙伴，以优质精品工程为当地创造繁荣，致力成为市政建设的领跑者与开拓者，创誉中外，承铸未来。中国电建市政建设集团有限公司，中国电建市政建设集团有限公司前身为中国水电十三局，是世界五百强中国电建旗下特级企业，是一家具有大型基础设施投资建设、工程承包与运营管理卓越能力的央企建筑集团。在国内，我们的足迹遍及34个省市自治区，形成以投资为引领，以市政建设、公路桥梁、轨道交通、水利水电、水环境综合治理、特色小镇建设等大型基础设施投资建设业务为主的市场格局。在海外，我们在30多个国家成功完成项目400余项，品牌印记遍布非洲、东南亚、中亚、中东和欧洲。Привет. Marhaba. Bonjour. Hola. Hello. 我们懂得您的语言，了解您的需求，以引领行业发展的责任感，书写着全球建造的传奇篇章，为城市铸就生命的活力。我们演绎着城市的旋律，让心与心不再孤独。我们把握着城市的脉动，让地下与地上不再阻断。我们延展着城市的边际，让城与城不再隔阂。我们连接着世界的纽带，让国与国不再遥远。为自然注入生命的灵动，我们守护山川河流的肌肤，让城市的夜晚有光可寻。我们打通江河湖泊的轨迹，让城市的生命充满生机。我们提供和净化人类生存的源泉，让城市的生活更加安全，赋予城市现代的气质。我们延伸着城市的深度，提升着城市的高度，扩展着城市的广度，编织着城市由古老走向现代的版图。追求世界大融合，是我们一直不懈的目标，
上世纪八十年代，我们以敢为天下先的勇气率先走出国门，最早响应国家走出去发展战略，最早践行一带一路倡议，以中国企业的坚定使命，在竞争激烈的国际市场走出了一条光荣的开拓之旅。在全球三十多个国家承建诸多重要项目，为世界融合添砖加瓦。在非洲，我们修建了4000多公里高等级公路，成为中国电建市政集团镌刻在非洲大地上的地标性建筑。我们以开放的胸怀拥抱世界文明，以诚信的品质改变着未来的面貌，铸就经济与文明的融合与繁荣。技术创新和人才进步是持续发展的不竭动力，我们以创新的先进技术和完善的人才储备不断拓展国内外市场。截至目前，公司已获授权专利140项，其中发明专利22项，实用新型专利118项，多项技术处于国际领先水平。省部级科学技术奖54项。我们秉承不甘落后，争创一流，不怕挫折，锲而不舍，不畏艰难，勇挑重担，不计名利，乐于奉献的优良传统，发扬职业、创业、学习、团队4种精神承载发展的重任。基于良好的履约能力，我们以众多殿堂级荣誉见证着对品质和服务的承诺。我们追逐梦想，为世界工程建设奋斗不息，这份责任引领我们披荆斩棘，乘风破浪，缔造生命的恒久之美。中国电建市政建设集团有限公司 Steckel Corporation。